好，看手有没有人在痛的。好，好，那能不能麻烦哈，请下来一下。我觉得手这边常常都会疼痛。啊，现在正在疼吗？正在疼。正在、哎、痛多久了？疼多久了？就是如果你不去按它，你不会觉得；但是你一碰触碰到它的话，就会。你只要一碰到它，就会痛。哎，好，我们看一下，你是从这里吗？对，这里好像肿肿的。哎，不是。你有没有常常去按它？没有。没有，这样痛多久？应该有好几年了吧。好几年。哎，啊，没有治疗过吗？没有。没有，就任它痛。好，这好几年了哈。那它痛的点就是在这里。好，那这个我们来处理一下哈。如果以原始点，你能不能叉腰？叉腰这样可以吗？可以哈、那我们就处理这里。这里疼吗？疼。这里疼，这里疼吗？疼。这里也疼哈。那这里呢？这里最痛。这里最痛，比刚刚还痛。哦，好。啊，这一点痛吗？痛。也是很痛。没有刚才那一点那么痛。哦，这一点最痛。哎，对对，这里。哦，这一点最痛。好，那上面这里就还好。哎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他讲得很明确，就是他真正的痛点就是在这里。那这里也会痛，也表示这一点是怎么样？正央，其他都是余波荡漾。好、哦，那我们只要把正央这里解决了，哦，大概他的问题就解决了。这一点很痛哈、哦。对对。这样还可以接受吗？可以，可以，可以，好。好，这样我们就算处理完了。那处理完，我们再帮他舒缓一下。那您再按按看看那个感觉，哦，松了很多，不没有那种疼痛的感觉，不会这样一触碰到它就痛，是哈、哦，哎，马上改善了哈、哦嗯。好，那刚刚我们做的时间不需要很长，好、哦，其实很多以为哎那么痛那么多年啊，是不是一定要按很久？不用，他只要说他的痛不是24小时发作的，基本上用这一套按下去。都会立即改善。那只要在痛点上你找到了特别痛的点，你只要帮他、哦、差不多十几秒了，顶多十几秒、哦、找到之后十几秒按一按，那再帮他舒缓。所以整个过程中一般像这种小局部的范围，一分钟内绝对绰绰有余，对初学者也是这样。所以这一套我强调的就是它很快速，而且在找相对的痛点，非常容易。